刘惜君和粤语歌的适配度有多高？只要雨风，踏遍风神。去年他与王赫也合唱的一首《大风吹》席卷各大网络平台，今年两人再次合唱了网红阿丽月的原唱歌曲《晚风心里吹》。刘惜君独具特色的声线，一开口便十分抓耳。因为从小在广东中英街长大，所以他的粤语十分标准。他成熟的台风加上略带慵懒的眼神，更是为这场表演增色不少。在港乐节目《生生不息》中，他首战并用一首《执迷不悔》使人眼前一亮。他婉转纯粹的声音为这首歌带来了无尽的故事感和延展感。义工与单依纯合作的一首《来生缘》，虽然编曲遭到吐槽，但他的唱功却是毋庸置疑的。其实早在2009至2010湖南卫视跨年演唱会上，刘惜君便演唱过陈慧娴的代表作《青天阙歌》，不过当时尚算新人的她，个人特色不够明显，所以并未引起广泛关注。2009年，因为被郁可唯选中 PK， 刘惜君仅仅止步快女五强。所有选秀出身的歌手一样，她也难逃出道即巅峰的命运。一首《我很快乐》让她家喻户晓，但在事业巅峰期，她却因失声不得不退出乐坛三年之久。2015年回归乐坛后，她就一直处于不温不火的状态，但她却一直实力在线。演唱遇到话筒没声音的问题时，全开麦的实力让她丝毫不慌。在下一期《生生不息》中，刘惜君将三场与风有关的粤语歌曲，让一切随风。你期待吗？欢迎留言讨论。